大人打呼噜让你受不了，一个小动作帮他减轻打呼噜。睡觉打呼噜，简单3个小动作，家里人再也不说你吵。如果你也是夜里打呼噜像打雷，睡着睡着突然就憋气憋醒，白天昏昏沉沉提不起劲儿，那一定要看看这个视频。没想到打呼噜不是睡的解乏，严重会引起那个叫呼吸暂停低通气综合症。有一天他打着打着，忽然就这样卡住了，吓得我一整晚都没敢睡。你们可以查一下，特危险。我看综艺陈他在节目里提到过，而且黄他睡觉都要带着那个止鼾的呼吸机，像我们40多了嘛，可不敢忽视这些小信号。4位数的呼吸机它不是钱的问题哈，总觉得戴上怪怪的，他戴着睡觉翻身也觉得不舒服就退了。这个小牙套是我刷到一个博主，他戴了一整晚睡觉哈，做了一个测试，然后我一看售后还不错，就买了试试看。第1天戴不是那么适应的，第2天还是第3天吧，我一整晚都没被它吵醒。它的原理呢，就是把下巴给托住了，就你睡着之后呢，不会因为放松而下巴后坠，这个通道打开了，呼吸通畅了，然后就安静了。以前半夜啊醒好几次，嚷嚷什么嘴巴干呀、嗓子疼，现在早饭都他做，上班了倍儿精神。头一次用的时候用开水烫一下，咬出一个自己舒服的牙模。我们都去机构问过了，这个叫什么口腔矫正器，定一个的话呢大几千起。这就是自己在家开模的一个简易版，在国外已经很流行了。婴儿奶嘴那种材质啊，我试了一下，就软软的，也不会有异物感。它还附带了3个可以替换的牙胶。上期如果还是1字开头3位数的话，一个号他就让拍1个。哎呀，能睡得踏实点真太值了。哇，真的不打呼了，我今晚可以不用分房睡了。我原本以为他打呼的时候我买个耳塞塞一下耳朵就行了，没想到有一天晚上他突然这样子了，我就去查了一下嘛，原来是叫那个呼吸暂停，真的很危险。怪不得黄磊上综艺的时候他都会带着那个呼吸机，他就是通过把我们的牙齿给顶起来，然后让后面的舌根不要后坠，就可以扩开我们的呼吸道了，然后就不会打鼾了。这个不是最近才流行的，他在国外一直都很流行，他就叫那个口腔矫正，很多人打呼他都是专门用这个来顶住的。像手术还有呼吸机那些我都有了解过，但那些吧毕竟比较贵，而且也不方便。他这个牙模是自己印上去的，而且还比较柔软，你刚开始戴第1天第2天可能有点不适应，但是你戴久了之后是真的很香啊。反正你们真的一定要重视起来，但凡是你身边有人打呼噜，或者说你自己本身就打呼噜的，一定要重视，因为它对我们的脑子啊这些地方影响很大。这个我当初也是觉得有一点点贵，但是我看了一下它的售后，而且它现在还送你3个那个牙模，戴着够用2-3年的，真的很划算啊。其实被吵醒了都是小事啦，最主要的是要他身体好。